苏慕怀，你突发怪病，我加于你冲洗，你才痊愈。现在，你竟然要将我贬妻为妾！我与双娥青梅竹马，她是冷尚书的千金，而你是商户之女。论身份地位，她是妻，你是妾，能与她相处，这是你的福气，你该知足。若非我为你续命，你根本活不到今天。现在竟然忘恩负义，还说我不知足。江氏，你一商户之女，能嫁入到我安定伯府已是高攀。若不是我得了怪病，岂会娶你？此事就这么定了。无人知道，我年少时跟着父亲出海，救下神医，神医将其毕生所学都传授于我。若不是我每晚暗按针灸治疗，你宋慕怀早就病死了。宋慕怀，你可曾想过，你要另娶，冲洗便不灵了。你在威胁我？我只是在提醒你，离了我，你很快就会没命。小姐，事有蹊跷，整个京城的人都知道，冷双娥倾心梅将军久矣，如今却要突然改嫁病秧子宋慕怀。3日前冷双娥溺水，险些身亡，给她看病的御医曾受过咱们江家的恩惠，御医说确有古怪之处。哦，冷双娥被救起来之后，一直在胡言乱语，说什么上一世选错了人，这一次重来，她一定不会选错。重活一世？难道冷双娥是重生之人？哼，可惜他冷双娥不知道，宋慕怀能活到现在，全凭我的医术续命。离了我，不出10日便会暴毙。这一世，他冷双娥又是选错人。混账！堂堂梅大将军你不嫁，偏偏要嫁一个卧病在床的短命鬼宋慕怀。父亲，那梅林然才是短命鬼，他活不过明年。你再胡说八道，我就……父亲，我没胡说，我是重生之人。重生？上一世，我嫁给了梅林然，只因我暴露了他的行军踪迹，他便再也不与我说话，使我成了全京城的笑柄。1年后，不知为何，他得罪了新帝，他被赐死，全族流放，我也受到了牵连，冻死在了流放的路上。什么？父亲可知新帝是谁？是宋慕怀，他是陛下遗失在外的3皇子，而江元燕成了皇后。我竟然输给了江元燕一个商贾之女，我不甘心。幸好老天爷让我重活一世，这一世只要我可以驾驭宋慕怀，那我便可万人之上，目夷天下。闺女，你是不是神志不清了？你可别吓唬爹。父亲，听我说，3日后江州水患的消息便会传到京城，且看那时我的预言能否成真。水患？这天气哪来的水患？好，你的预言要是成真，那爹就同意你嫁给宋慕怀。多谢父亲。将这断绝书送去将军府，告诉他们，我就是嫁猪嫁狗，也都不可能嫁给梅陵然。岂有此理！我儿子可是最年轻的大将军，20岁便位列功勋阁，多少姑娘排着队追求啊！明明是他冷双娥高攀，弄得像是我们求着他似的。哼，你还笑得出来？母亲，孩儿心中已有人选，他冷双娥退婚正好，省得孩儿亲自去推。啊？那
那快告诉母亲，是哪家的姑娘啊？2年前，我在边疆被敌军追杀，幸好遇到了江家车队掩护，才活了下来。人间月圆缺，闻来生凛冽，而你遥遥回望那一眼，温柔决绝，是与非瞬间湮灭。你要花1万两黄金娶冷霜娥？母亲，双娥为了我得罪了将军府，我要用108台大轿娶她，不能让将军府的人看笑话呀。穆怀，你得了怪病，停职没了俸禄，每日的药膳更是无底洞，府上的开支啊，都是江元燕的嫁妆，连10个铜板都没有。你怕是只能向江元燕借钱了。借？我男子汉大丈夫，岂能向一个女人借钱？那江元燕既然嫁进来，便是我们伯府的人，她的钱就是你的钱。不妥，不妥。啊，我还有些朋友，之前我未患病，在朝为官之时，对他们有过帮助。我相信，只要我开口，他们定会倾囊相助。小姐，酒楼传来消息，说伯爷为了冷霜娥的1万黄金聘礼去借钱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只借了80两，真是活该。我舍不得你呀，是舍不得我，还是舍不得我的钱啊？既然如此，我便明说了，能否借我1万两？当然可以。你这么简单就同意了？当然。依兰，把欠条拿来。哎，等等，你要我打欠条？借钱打欠条不是很正常的事吗？有何不可？我说，我们好歹夫妻一场，我问你要点钱，你让我打欠条？我之前怎么没看出来？你竟然是如此狠毒的女人！你呀，你就抱着你的那些钱进棺材去吧！哼！双娥，这聘礼能否少一点啊？减少？不行，我可是堂堂尚书千金，是你高攀了我，1万两黄金1两也不能少。双娥，这伯府上下一时间拿不出这么多。哎，你嫁给我，不会就是为了这点聘礼吧？我堂堂尚书千金，出嫁怎么能丢了面子？我有办法了。2日后江州水患的消息传来，我有办法带你赚10万两。这2日后的事，你怎么会知道？哎，你只需要相信我就好。2日后江州水患的消息传来，粮食的价格会疯涨，我们只需要提前囤粮，到时候等难民涌入，再高价卖出，至少能赚够10万两。10万两啊！这好，那就按你说的做。变卖宅邸和良田的钱都在那儿了。双娥，这可是咱们冷家祖上所有的积蓄，可不能打了水漂啊！放心吧，爹爹，等那些灾民涌入京城，粮食不够吃，他们为了活下去，再高的价格，他们都得乖乖掏钱。来人，小姐，去将京城中所有的细米白面都买来，注意不要被人发现。小姐，这老百姓平时吃的都是黍子、玉米、小麦等粗粮，那些粮食如此粗糙，是人吃的吗？你去买些达官贵人们都吃的胭脂米，有多少就买多少。是。
梅将军，有件怪事，尚书府在偷偷囤粮。囤粮？近日没有天灾，囤粮做什么？小姐，有鸿雁传书。江州水灾，看来百姓又要受苦了。冷霜娥那边怎么说？冷霜娥大肆采买，将京中所有的胭脂米和白面全都买光了。奇怪，尚书府并无鸿雁传书，他却能先我一步收到消息，开始囤粮。莫非他真是重生之人？小姐，那我们该怎么办？我们也囤，不过只囤粗粮。小姐，市面上的胭脂米和白面都已经被我们买光了，这是剩下的30两银子。稳了。江家也在大肆购买，不过他们买的是粗粮。粗粮？哼，猪都不吃啊！这个江元燕，亏她还是商贾之女，一点常识都没有，还想学我？哼！明日且看吧，亏不死她的，我就不信了。加急快报！江州水灾！江州水灾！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江州水灾，灾民涌入，朕命梅将军全权处理水灾一切事务。若有扰乱朝纲、发国难财之人，可当场处决。钦此。臣接旨。江州发了大水，预言真的应验了。双娥，你要嫁给穆怀，为父同意了。父亲，穆怀，既然老天给了我这个机会，那我们自然快人一步。这一世，我才是天选之人。小姐，小姐，灾民全都涌进来了，这城门都挤破了。好，立刻开铺售卖。小姐，冷霜娥今日开始大肆贩卖囤粮，咱们怎么办？我们也卖。小姐，卖什么价？涨价10倍。小姐，咱们卖什么价？1分不涨。小姐，你这账本是不是记错了？都3天了，这斤米白面怎么就卖了这么点儿？还有我大囤特囤的胭脂米，怎么一笔都没卖出去啊？小姐，这胭脂米本就是权贵之家才吃的，它自然是卖不掉。咱们刚卖了3000两，至少还要卖3万两，才将将回本啊！这可是我们2家所有的祖宗基因，全捆没了。上一世水灾，江家大赚特赚，还被封为了皇上，怎么到我这儿就赔得血本无归了呢？哎，江家呢？江家卖的怎么样？江家是原价出售，大家都去他家买了。猪都不吃的粗粮，竟然真的有人买，都是些穷鬼。好个江元燕，我倒是小瞧他。小姐，咱们囤的粮还有大半没卖出去，这怎么办呢？既然那些穷人不买，那我们就卖给朝廷。收购粮食就是我这一句话的事。哎，你去怂恿商会，他江元燕原价出售，他清高，我就不信商会的人不治他。江家和尚书府是囤粮最快的，水灾中江家米铺生意最是火爆，怎么一夜间全关门了？粮铺价格最低的是江家，他怕是得罪了所有权贵了。听说明日商会要召开大会。正是。明日叫上闵司农，随我同去。将军去商会做什么？给他撑腰。
商会若敢对他不利，就别怪我出手。江氏，你不涨价，让我们怎么卖粮啊？季玉这样赚钱的机会不多，你这是断我们财路啊！诸位前辈，做生意不能只图一时。你们米铺里的米卖得这般高，有多少百姓吃得起？朝廷管辖市场，整治高价，到时候你们就会成为众矢之的。哎，就算商会全体不涨价，可我们手里边的米卖完了，就得去外面高价收购。对呀，这不是要亏本吗？亏不了。我向在座各位保证，你们可以低价从我这里进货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同意原价出售。梅将军，这江家丫头好生厉害。闵司农，既然欣赏他，此次朝廷采购赈灾粮食，不如考虑采购江家的。甚好。可是那冷尚书家的屯粮，冷尚书可是按事国下官的。无碍，我们这样。将军妙计。闵大人，你我相识快20年了，那就开门见山了。我听闻闵大人正在为朝廷购买赈灾粮，刚好我的府上有一些屯粮。如此甚好啊，下官也不必四处奔波了。不知尚书大人府里有多少屯粮？出价多少？府上囤了1000担粳米白面，1000担胭脂米，出价10万两黄金。司农大人可答应？这梅将军到！本将军受陛下旨意，管理一切赈灾事务。本将军收到线报，尚书府私吞粮食，哄抬物价，发国难财，特来查处。梅将军，您一定是搞错了，老夫的府上怎么可能会有屯粮呢？不对呀，尚书大人，您刚才不是说家里囤了2000担吗？闵大人听错了，只有200担而已。本将军不听一面之词。把账本拿来。没有账本。没有。现在呢？梅将军，梅将军，在这儿呢。蠢东西，你敢吃里扒外，我要让你一家老小死无葬身之地！闭嘴！他的命我保。再权势滔天又如何？反正1年后你就要死了。囤了2000担，卖了300担啊！血亏啊！冷尚书，是要我来搜，还是禀报陛下，让陛下亲自来搜？好，我招。那屯粮都在地窖里呢。全部拿走，充公。哎呀，我的粮食啊，祖上3代的基业呀，没了，全没了呀！父亲息怒，我们冷家这是出了什么霉头了？上朝的时候，江家还被陛下封为皇上。这以后，你嫁到安定伯府要小心一些啊！封为皇上？怎么可能？难道上一世的结局无法改变？你是不是还知道些什么？这次只是江元燕运气好罢了。父亲放心，只要我顺利嫁给宋慕怀，这辈子我就是皇后。我们损失点屯粮算什么？荣华富贵终究是我们的。啊，对。
言之有理。穆怀哥哥，钱没赚到不说，我还往里面搭进去了1000两银子。你要的108抬大轿是不可能了。都是他江元燕出来横插一脚，要是没有江元燕，我们早就赚到了。好了，穆怀哥哥，我还知道一个生钱的法子，要不试一试？临江王正在寻找失踪16年的小郡主，赏金10万两。这么多？可是从何找起？我知道他在哪。小姐，有蹊跷。今日一早，伯爷便带人匆忙离府，奴婢便一直跟着，发现他们落脚在郊外的桃花村。可有打听到什么？隐约听到他们好像在找一个16岁的姑娘。去三法司把16年前失踪人口的名单给我找过来。16年前，临江王府的小郡主走丢了。怪事儿，这临江王找了小郡主16年都没找到，这宋穆怀怎么知道小郡主就在桃花村啊？哼，他定是从冷霜娥那里得知了什么。找到小郡主，不仅有赏金，还能与临江王攀上关系，真是一箭双雕。所以，我们不能让他比我们早找到小郡主。见过小姐，小姐有什么吩咐？掌柜的，你对这块比较熟悉，你可知道这桃花村是否有年满16岁的女孩？年满16，有好几个呢。一兰，你再仔细想想，还有什么别的特征？比如说胎记、姓名，或者是……我想起来了，他们说要找一个年满16岁，但身材特别矮小的。好像没有这样的。有的，知道有个人特别瘦，还特别矮。小雅，别胡说。爷爷是真的，那个人就被关在朱家。快带我们去找他。啊，你快上来！给你买的媳妇还不知道用。大哥，这女的太小了，我整不了，要不你上吧？你个怂货！这可是你说的啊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放开他！快走！没事吧？别怕，我们带你出去。你今年多大了？13。看来不是我们要找的人。小姐，我听说宋伯爷已经找到小郡主了，是张小蝶。走。没想到小蝶她能有这样的造化。是啊，恭喜呀！以后风光了，可别忘了咱们这些穷邻居。我家的小蝶呀，一看就有福相，所以我才捡回来的。没想到啊，还真是王爷家的千金。张小蝶不是小郡主。为什么？张小蝶手指纤细，一看便不常干活。旁边的女孩却手指粗糙。如果张小蝶真是被捡来的，张婶肯定不会精心培养被捡来的孩子，却让自己的孩子干粗活。原来如此。那张小蝶是假扮的郡主。嘘，这可是掉脑袋的事儿。宋穆怀要是把她给捡回去，结果发现是假冒的。天色不早了，我们该回去了。你家人呢？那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方桃。方桃。既然你没有家人，又一直跟着我，那以后你便做我的婢女吧。小郡主呢？看，小郡主找到了。
不是他。16岁，瘦小，左手臂有蝴蝶胎记，这世上再无第二人。我说了不是他。你怎么这么肯定？因为我总不能告诉他我见过真郡主吧。穆怀哥哥，你若是不相信，我有法子检验他是不是真的小郡主。来人，在。把他左臂的袖子撸起来，搓胎记。是。不见了，这……说，你是怎么知道小郡主的左臂上有胎记的？是我娘偷偷听来的。你可知你犯的是死罪？小姐饶命啊！我本以为做郡主能得荣华富贵才顶替的，要是知道会掉脑袋，我是死活不会答应了。害我们白忙活一场，不施以酷刑，难解我心头之恨。拖下去，乱棍打死！是。饶命啊！饶命啊！饶命啊！穆怀哥哥，你照着画像去桃花村再寻找，一定要找到小郡主。郡主从小走失，冷霜娥怎么能画得出画像，就像她见过似的？难道旧病要复发了？袁燕，你这刺绣是为我做的吗？你来干什么？没事儿就不能过来吗？没事就出去。好，那我便明说了，我想和你做的药汤了。有事就找大夫，找我做什么？袁燕，这就是你对我的爱吗？知道我要另娶，连药汤都不给我做了。别在这儿恶心我！你松口！你给我松口！哪来的野丫头？袁燕，她伤了我，你就没有任何反应吗？赶紧给我滚出去！别逼我扇你！好的。你讨厌的人，我帮你咬他。好，那以后就拜托你啦。刚才那个丫鬟长得好眼熟啊！这不就是刚才那个丫鬟？刚才咬我的那个丫鬟呢？你找她做什么？她今天伤了我，我要将她带回去。那你就试试看，带不带得走？好，等着，都给我等着！什么？小郡主在江元燕那儿？明明这一世我比江元燕先下手了呀！上一世江元燕就是因为找到了小郡主，安定伯府，才得到了临江王的扶持，青云直上。难道有些事，就算我重生也无法改变？双娥，你没事吧？不，我不信。这一世，只要我牢牢抓住宋怒华，就一定能改变一切。只有一个法子了，穆怀哥哥，我们杀死小郡主，来个以假换真。你疯了！我没疯，你想想看，小郡主在江元燕那儿，她咬伤了你的手指，你还打了她，
你们之间的梁子已经结下来了，日后他定会针对你我。不如我们就趁着真郡主不知道自己的身份，来个以假乱真。3日后是法华寺的祈福大典，我们就在那里动手。小姐，1年前就是法华寺的通感大师算出宋慕怀需要冲喜，说您命中注定有此姻缘，你才嫁过来的。要不是他，你也不会受这样的委屈。看来今晚要多加小心了。这祈福大会向来只有江小姐参加，今日这冷霜娥和宋慕怀也来了，怕是在暗中谋划什么。云烟，这是我今日祈福求来的。高僧们说了，此灯可保佑事事顺遂，百病消除。收下吧。姐姐，这里到处都是桐油的味道。看来咱们的屋子被人提前动了手脚。小姐，是谁要害我们？我猜应该是冲着方糖来的。我？方糖，你不是13岁，是16岁，对吧？啊？是的，那时我当你们是陌生人，所以撒谎了。对陌生人保持警惕，自然是好事。小姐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因为方糖就是走失的小郡主。小姐，当真？那日宋慕怀要带走方糖，我看到他手中小郡主的画像。方糖，将你左手的袖子撩起来。方糖手臂上的蝴蝶胎记和小郡主的相似，并且都是在左手手臂上。哦，大家都在找小郡主，小郡主就在我们身边。我是小郡主，原来我不是孤儿，我有父亲母亲。你的父亲母亲还是高不可攀的王爷王妃呢。但是宋慕怀和冷霜娥担心你回到临江王府后会对他们不利，所以想提前下杀手，将你铲除，再找冒牌货伪造胎记，顶替你成为真的小郡主。怪不得有人对我们的屋子动手脚。方糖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将你平安的送回临江王府。这宋慕怀送的灯笼想必也有问题，仔细查查看。奇怪，这灯笼也没有被淋上桐油啊，难不成是在蜡烛里面掺了迷迭香？我倒是想要看看，这灯笼被点着之后，究竟会发生什么。江媛燕的房间着火了！我只是想放火趁乱抓小郡主，我没想烧死她呀！是不是你看的？要是江媛燕死了，小郡主也死了，那岂不是一箭双雕？她要是死了，冲喜不灵了怎么办？我告诉你，她要是死了，我跟你没完！我媛媛，媛媛，媛媛，闭嘴！你们俩怎么？小郡主怎么不见了？若不是梅将军破窗救了我，
我怕是要如了某人的愿，死在这里了。你这意思是我给你放的火了？失火之前，我们都在这里赏月，大家都可以给我作证，你污蔑不了我。这灯笼被人做了手脚，里面的灯芯会炸，将火花溅出去。小姐的屋子被人事先淋上了桐油，火苗一点燃就会燃。凶手是想害小姐的命，一把大火都烧光了。你们有什么证据？淋桐油的证据我确实找不着，但做了手脚的灯笼，这证据不是你亲手送给我的吗？恳请梅将军帮民女上报三法司。我自当为你主持公道。故意纵火是坐牢还是砍断双手，你自己选。不要啊，圆圆，我不想坐牢，你救救我。要我救你也可以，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你说。我要和离。我怎么才看明白，这一切都是你设计的吧？你故意上当，找梅将军，闹到三法司，把事情闹大，就是为了逼我和离。说的没错，所以你到底是去坐牢还是和离？圆圆，你别生气。这样，你不做贵妾，你做平妻，行吗？对于我江媛媛来说，只要是你都不行。慕怀哥哥，你到底在犹豫什么呀？你都要娶我过门了，与他和离了又如何呀？难道你想坐牢吗？行，我同意和离。去准备纸墨，现在就让他把和离书签了。是。不必，和离书我这边已经准备好了，直接签就可以了。你把和离书都带来了，你真是好算计啊！江媛媛，你这是好狠的心啊！你就这么迫不及待想要和我和离吗？快一点。好。怎么，是怕签了这和离书冲喜不管用了，离了会死吧？你少在这装神弄鬼！我的病能好，那是因为我祖上积德，跟你没半分关系。你这个……赶紧签！不能签。江媛媛，你为了和离，居然算计到这般田地！母亲，罢了，既然他的心里已经没我了，就让他走吧。不，穆怀，是他害你这样的。怎么别人都能做妾，你不能做？好好的一个家，被你搞得天翻地覆。他现在想走了，哪有这么好的事？愚蠢至极！江小姐给你们一个机会，你们不懂得珍惜，非要往火坑里跳。好啊，本将军成全你。刘副将，末将在，去通知三法司，好好收拾收拾。小伯爷今晚要在赵玉常住。是。母亲，儿子，别放弃，在三法司审理之前，娘一定能想出法子还你清白。把他压下去。请吧。昔日多谢梅将军搭救，他日梅将军若有需要，无论何事，我江家定全力以赴。无论何事吗？那我可得回去好好想想。梅将军，我们之前见过吗？那是自然。那可否
请把我的手帕还给我。可以啊。江小姐何时记起欠我的东西，我就什么时候把它还给你。我欠你东西？我欠你什么东西啊？下次再见了，江小姐。哎，小姐，法华寺住持通感大师云游回来了。太好了，带方糖下去梳洗一番，明日带他跟我一起去见到老人家。换了新衣服真是不一样。月燕，听闻前天晚上你的厢房着火，没伤着吧？多谢大师，无碍。我今日来是想给您介绍一个人。哦，方糖，16年前临江王府走失的小郡主。失而复得，临江王好福气啊！不过她现在的身份是我的丫鬟，若是这样送回临江王府，必定会引起世人的猜疑。若是能被大师收为弟子，那世人便皆以为方糖身份清白，这样一来，对王府对方糖皆是好事。还是你心细，想得周到。你放心，明天我就带方糖去临江王府。参见师傅。哎，真有慧根呐！元燕，你没有其他问题问我了吗？你不想知道你跟宋小伯爷的未来吗？你不想知道你跟宋小伯爷的未来吗？不想。若大师说他是好事，那我便感谢这命运；若大师说他是不好的，那我便扭转着命运。我还是第一次听到这样的说法。元燕，可否为你再次算上一卦？大师请便。怎么可能呢？我还是第一次看见这样的情况。大师，这有何问题吗？天机不可泄露，未来之事只有未来知道。阿弥陀佛。小姐，我能叫你姐姐吗？当然可以。姐姐，谢谢你。父亲去法华寺搜寻，可曾找到那日失踪的小郡主？别提了，爹都快把那个法华寺翻了个底朝天了，连个人影都没见。怪事，江元燕已经回来了，她只带了依兰回来，小郡主应该还在法华寺啊！难道小郡主已经平安回到了临江王府？该死！明明我是重生之人，为何他次次都快我一步？双娥，你得沉得住气，有些事是急不来的。也是，我已经有宋慕怀了，只要我能顺利嫁给他，那我就是皇后。哎，父亲，慕怀怎么样了？他何时能放出来？哎呀，得罪了梅将军，那岂是说放就能放的？过几天再说吧。慕怀哥哥，儿子，你本来就身子弱，这江媛媛还把你送进诏狱，简直歹毒至极。你这次回来必须写休书。就是，他把你给害惨了，我们就让他净身出户，1分钱都拿不到。1年前也是如此，我身上开始冒痤疮，原本是一颗，后来变成了一片。慢慢的，我的身体越来越虚弱，连床也下不了了。好不容易我的痤疮全部消失了，为何现在又卷土重来？难道离了他，我真的会死？慕怀哥哥，慕怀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我不能休元年。为
什么？儿子，你傻了？我不会休妻，我也不会和离。我要江元燕这一辈子都待在我身边。宋慕怀，今天这休书你必须得写。我说了，我不休妻，我也不和离。若要逼我，便是让我去死。宋慕怀，宋慕怀，你不和离，我自有办法逼你。哼，欺人太甚，出尔反尔。放心，为父这就去宫中让太后下旨，让宋怀休了江元燕。到时候，宋慕怀就算用天大的胆子，他也不敢抗旨。江元燕必须得给你腾出位置，只有我的女儿才能成为真正的皇后。多谢父亲。求太后为老臣做主啊！小女为了那宋慕怀毁了亲事，可那宋慕怀出尔反尔，不愿休了发妻呀。那本宫降旨，让双娥以平妻身份嫁过去，如何？太后，是宋小伯爷的发妻江氏不愿宋小伯爷娶妻，还放出狠话，说宋小伯爷离了他便会没命了。还有这等毒妇！小女现在在家里那是茶不思饭不想，现在还在家里绝食呢。老臣就这么一个女儿，她要是有个什么好歹，那老夫也不活了。可怜天下父母心，传哀家懿旨，让宋小伯爷休了江氏。是。谢太后恩准。小姐，大事不妙，奴婢在尚书府监察，发现冷尚书去请了太后懿旨，过几日便要传下来了。到时候休妻一事真就成了。不慌，去临江王府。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见过王妃。是你救了我女儿，然后又安排了通感大师送来的。回王妃的话，是的，臣女今日有一事相求。臣女这有一个药方，可以治太后的头疾，还请王妃帮我引荐太后。娘，姐姐是好人，你就帮帮她吧。好吧，谢王妃。娘娘，临江王妃求见。今儿怎么回事？走了一个又来一个，哀家头疼，谁也不见。临江王妃说她有一个方子治疗头疾特别有效，娘娘要不试试？那让她进来吧。是。参见太后，太后千岁。治疗头疼的方子在哪儿？皇上江氏有道方子，颇有奇效。将药粉冲散，早晚一次，不出3日即可痊愈。果真是有奇效。江氏，说吧，你来的目的是什么？臣妇恳请太后一件事情。是哪家的臣妇？臣妇是安定国府的宋小伯爷的发妻。你想要求什么？莫不是想要哀家的懿旨，日后都不许宋小伯爷再娶？这你可就别想了。哀家已经下旨，同意伯府休妻。臣妇想求的懿旨并非这个，
臣妇恳请太后降旨，让宋小伯爷与我和离，与冷双娥做一世夫妻，生生世世永不分离。不可思议！你不是善妒吗？求我下这个懿旨，莫不是别有所图？梅将军到。什么风把你也吹来了？太后，末将路过，听到了来龙去脉。末将认为江小姐所求非常合理，还请太后准许。你被冷双娥悔婚，心底难道就不怨恨她与宋小伯爷？这般大度，成全他俩？不愿，因为末将倾心，另有其人。罢了罢了，既然你们两位正主都不计较，哀家便成全。重新拟旨，命宋穆怀与姜氏即刻和离，命宋穆怀与冷双娥今生今世不可分离。谢太后。今日多谢梅将军相助。不用谢，说不定我是在帮我自己呢。圆圆，你去哪儿了？我等了你许久。哎，这是你爱吃的桃花酥。私闯民宅，下次我可就报官了。圆圆，你还在生我的气，对不对？今日我去了尚书府，已经把话说清楚了。我会与你在一起一辈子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可以不娶冷双娥。你跟冷双娥不是情投意合吗？怎么突然又变了？圆圆，我现在才发现，这世间只有你最好。并非如此，是你身上的痤疮又长出来的。圆圆，你原谅我们从头来过好不好？从今日起，我便搬到这里与你同住。从今往后，你还是为我做从前的药膳，我再也不会行药膳苦了。你明明知道我身上起了痤疮，你还不愿意为我熬药，难道你就真的想看我变回从前那副半死不活的模样吗？哼，你以前的样子才是真正的样子，我只是一时心软救了你，而现在只不过一切又回到原点了而已。圆圆，我都已经如此低声下气了，你还要我怎样？我要与你辞离。这怎么可能？我还没有签和离书。太后懿旨到。太后懿旨，结缘不和，必是冤家，南归一役，各还其道。命小伯爷宋穆怀与姜氏姜元彦和离，钦此。谢太后。还有一道旨意是单独给小伯爷的。宋小伯爷与冷尚书之女冷双娥青梅竹马，情比金坚，太后特许二人一世夫妻，此生此世不可分离，钦此。此生此世不可分离，不可分。穆怀，穆怀，圆圆呢？你还问他丧门星做什么？你一晕倒，他头也没回，带着所有嫁妆走了。扶我起来，我要去找他。你还真是奇葩，之前没和离时也没见你对姜氏有多少感情，现在和离了，你又一副情深意重的样子。现在太后懿旨已下，
以后你只能和冷双娥相伴。可是这样，我会死的。怎么又长起来了？这事除了我们，谁也不能知道。若是耽误了你和尚书千金的婚礼，咱们到时候便是鸡飞蛋打。回将军，太后懿旨到了，江氏已经合离了。他已经回江家了。是。那就好。将军，兵马司那边来报，指挥使职位悬空，需要您来定夺。就他了。江蓉，这名字从没听过呀，一下子就官至6品吗？副指挥使正好差一人，就由他顶上。太好了，妹妹回来了。哥，怎么我没哭，你倒是先哭上了？没事，妹妹你能和离就好。你放心，哥哥已经升副指挥使了，日后谁也不能在京城欺负你。这次太后还下了懿旨，让江氏和穆怀和离了。多谢爹爹。没有休掉他，当真是便宜他了。只是为父有些奇怪，这懿旨里为何有不得分离这样的话？这样才好，这样我和穆怀哥哥便永远也不会分开了。只要他当了新帝，皇后只能是我。穆怀哥哥终于将那江元燕赶走了。哥哥可有想我？穆怀哥哥，你的手怎么了？双娥，我没事。啊，我们不急于这一时，等到下个月就能成亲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我可以的。没了江元燕，我就不能活，我就不信了，这世上的神医还能都死了？小姐，宋穆怀在门口吵着要见你。你是不是故意不把我治好的？江元燕，你很在意我呀，否则你也不会在我身上花这么多的心思。别自我感觉良好了。你是不是料定我离了你一定会死？你是不是特别想看我后悔流泪，甚至不惜一切跪在你面前向你求饶的样子？哼！毒疮无故消失了。我找到了医圣，他治好了我的病。毒疮消失如此之快，未必是件好事。你的病需要温养慢调。
这样下去，药效会相冲，你会死得更快。你不过是看我离了你，不仅能活，还能活得更好，你嫉妒我嘴硬罢了。你的毒疮消失只是暂时的，不出几日，你的怪病就会爆发，先是长痤疮，然后手指麻痹，四肢瘫痪，最后便是活死人。你又在这装神弄鬼。我的病已经痊愈了，你说再多，只会让我觉得我选择双娥是对的。哼，真是好言难劝，该死鬼！哼，等等，这是我跟双娥的请帖，你记得来呀。哼，不要脸！这世上哪有给前妻送请帖的？要不是我家小姐，你现在还躺在床上半死不活呢！你这个忘恩负义的王八蛋！依兰，把这脏东西给我扔出去！夫君，来。我的手怎么了？夫君，你怎么了？明明从神医已经把我的毒疮治好了，怎么一跟冷霜娥接触，病情就复发？若真与冷霜娥交合，我的病岂不是更严重？木怀哥哥，你怎么出了这么多汗啊？是不是很热啊？双娥为你宽衣吧。我去找从神医，再治疗一下。木怀哥哥，两世都是我新婚夜独守空房，这样的日子我一天也过不下去了。上一世，宋木怀是第2年才和陛下相认，这一世，我要让他提前成为三皇子。到时候他成了新帝，我成了皇后，那病不是说治就治了。我要让江元燕和梅林然给我下跪。来人，小姐，将伯爷的厢房翻个遍，务必要找到那件信物。是。看你哥这身副指挥使的行头，帅吗？帅，哥哥自然是京城第1才俊。我可不敢当。我们上级才称得上第1。谁啊？最年轻的大元帅梅将军，我顶多排第2。怪不得大少爷直接荣升6品，原来是梅将军批的文书啊！别瞎说。对了，有样东西给你。这玉牌是你小时候送我的。前几日有一个乞丐见我这玉牌，直呼来历不简单，叫我好生保管。哥哥，这玉牌真的是我给你的吗？是啊，那个时候你也就8岁，当时你还跟我说是一个小乞丐给的。全忘了？不记得了。梅花，你还欠我一样东西呢。原来梅将军说我欠他东西，就是这个。还请刘副将把他交给梅将军，就说我欠他的东西已经物归原主了。在下立刻去交给将军。将军，江小姐说欠您的东西物归原主。她现在在哪儿？江小姐应该已经走远了。恩人，你想起我了。原来我8岁那年救的少年竟然是梅将军。是我。当年我随父亲戍守北境，被敌军追杀，差点冷死。是你把我藏在江氏镖局的马车内，我才能活下来。这块玉牌是我当年给你的信物，若是有缘再次相逢，我一定会报答你。这10年我一直在找你，我其实……梅将军，小时候的恩情不足挂齿，
臣女告退。奴婢将姑爷的物品都搜过了，可疑的都在这儿了。废物，找了这么多天，一件像样的都没找到，滚出去！是。双娥，你为何生气？木怀哥哥，你有没有从一出生便带着的能证明你身份的信物？你想要什么？不妨直说。我要是知道上一世认亲的信物是什么，我还能不告诉你吗？木怀哥哥，我只是想要一件你从小到大的贴身之物，有吗？这块玉佩就是我从小带到大的，你想要就给你了。太好了，一定是这个，很快我就能成为全世界最幸福的女人了。陛下只要看一眼木怀的玉佩，便会恢复他三皇子的身份，到时候势必全城的大家闺秀都来攀附木怀，就连那江云燕也不例外。现在能做的便是早日圆房怀上龙子，叫他们瞧瞧什么叫无可撼动。木怀哥哥，最近你的身子好些了吗？木怀哥哥，最近你的身子好些了吗？木怀哥哥，我们早已成亲多日，我早就该是你的女人了。为夫最近确实服用了不少烈性药，身体积攒了不少戾气，正愁没出事。为夫很棒吧？为夫累了。棒个屁！戳两下就不动的蜡枪头，硬不起来的软蛋蛋。做了还不如不做。我今日受的所有委屈，都是为了后位。等我成了皇后，木怀的身子也会变好，到那时，我一定能成为全天下最幸福的女人。还好，我的毒疮没有发作。你疯了！你鬼哭狼嚎什么？亏你还是丞相千金，一点大家闺秀的样子都没有。房间里有鬼！胡说八道什么？你要是自己不信，你进去看啊！木怀，不是说这病彻底好了吗？怎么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冷霜娥她克我，自从她来了之后，我的病症就复发了。原本我身上的毒疮已经被从神医治好了，可昨夜一跟他圆房，我的毒疮便发作到了脸上。为什么？
孩儿快被这个怪病折磨疯了。穆怀，不就是脸上生疮罢了，你别难过啊。坏就坏在冷霜娥，她说那什么闹鬼了。他竟然敢说我是鬼！儿子，他就是个没见识的，他不像那个江元燕，当初见你这副模样，也没有一句怨言。好了，别再提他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有鬼？什么鬼？那是你夫君。怎么可能啊！那个满脸毒疮的怪物，怎么可能是穆怀哥哥？你还好意思问？你知道我儿身体不好，你昨夜还缠着我儿子图你圆房，结果今朝醒来，他的脸上便发了毒疮。什么我勾他了？明明是你情我愿，你问他昨天爽不爽？闭嘴！身为主母，你必须负起责任。从今日起，你必须尽心好好伺候穆怀恢复。我要不是为了当皇后，谁能忍得了这种委屈？好，明日一早，我便将丛神医请来。丛神医，我脸上的疮疤什么时候能消？消不了了，我用药将你体内的毒控制住，可你脸上的疮疤却是毒素上升而成。这么说来，你体内的毒素我也没法控制住了。丛神医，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你一定要救我。那把今天的诊费1000两先付了吧。找他要钱？1000两。太贵了，我才加起来几天啊，我都添了好几千两了。他这可是怪症，你若是嫌我贵，下次我不来了。哎，这下行了吧？能告诉我夫君的病什么时候能好了吧？好不了了。你胡说！明明前世宋穆怀的病痊愈了，他还登基了。你个庸医，你为了赚钱，什么话都敢说。老夫只是诊费贵，从不说谎。小伯爷的病若想好，除非燕神医亲自出马。燕神医？你是说那个神龙不见首尾，医死人要白骨的燕神医？不错，不过燕神医踪迹不定，怕是等不到小伯爷呀，便要咽气喽。唉。小姐，义诊的东西都准备好了。以前小姐每一年都会装白一番，去村里给那些贫苦的百姓们看病。在安定伯府这一年，把义诊都耽误了。走吧。燕神医，你终于来了！这一年我们一直在等您。早晚一次，坚持服用，不出3月即可。感谢燕神医，不过您还没收诊费和药费呢。燕神医说了，免费义诊，不要钱。谢燕神医，谢谢燕神医。下一位。你哪里不舒服？燕神医，您还没给我把脉呢。望闻问切，我这是望。那你什么时候切？你哪里不舒服？疼。哪儿疼？胸口疼，头也疼，哪都疼。你这是身子虚，我给你开几副药。燕神医，我这是心病，心病还需心药医。您觉得呢？我该如何才能平息？平静真理不能和你重叠着轨迹。抓药吧。你看天空落叶如约，马上让一让。下一位。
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。燕神医果真在此，不过排队的人那么多，怕是要等到晚上了。啊，这怎么能行？你去给燕神医些银子，告诉他上书千金来了。是。我家小姐问诊，行个方便。你家小姐是谁啊？是尚书府千金冷大小姐。你们府上哪个主子得病了？是堂堂安定伯府的小伯爷。还真是老天有眼，报应啊！我们燕神医看诊向来不许插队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也不行。你们不怕得罪了尚书府和安定伯府吗？我们两家在京都权势滔天，你们不过小小游医，得罪了我们，小心吃不了兜着走。回去告诉你们主子，得罪了燕神医，你们才是吃不了兜着走。切！小姐，燕神医的小厮不给咱们尚书府面子，还说要咱们吃不了兜着走，还敢羞辱你，这是不给我尚书府面子。你们去把那些百姓都赶走，既然不让我看病，那大家都别看病了。且慢，神医都有几分个性，我们再等等吧。我相信他看完别人会给我看病的。燕神医要是不看呢？我刚才听那小厮似乎是认识小伯爷的，他听说小伯爷生病，还大笑活该。燕神医名声在外，我相信他定然会给我看病的。更何况我跟他无怨无仇。行了，再等等吧。小姐，冷霜娥和宋慕怀两人来了，应该是宋慕怀旧病复发。小姐，你会给宋慕怀治病吗？哎，现在没有别的病人了，燕神医该为你看病了。神医留步，我们等了这么久了，为什么不看诊了？不行，今天必须给我们看。哼，你以为燕神医什么病人都看？你们方才都看了这么多人了，凭什么轮到我们不看了？我可是尚书府的千金，叫燕神医出来给我夫君看病，否则我就是当场把燕神医给砍了，也没人敢治我的罪。闭嘴！你疯了！我为你找燕神医，你居然敢打我！是你疯了！我说了，不许对燕神医无礼，你没听到吗？况且，故意激怒燕神医，是嫌我死得不够快吗？我是真心想请燕神医给我看病，这是一点心意，行个方便。你怎么？我们无冤无仇，你为何如此无礼？想要燕神医给你看病，你亲自跟燕神医说吧。燕神医，在下安定伯府宋慕怀，请燕神医救我一命。燕神医，在下要怎样做，您才肯救治？只要您开口，在下万死不辞。怎么是你？你是燕神医？怎么可能？你是假装的！你把燕神医藏哪里去了？燕神医是我的化名，燕与燕同生，你们就没想过燕神医就是我？原来你之前说的都是真的。我怪病痊愈，不只是靠充血。你说我离了你便会丢掉性命，这都是真的。只是当时我竟然一个字都不信。你怎么可能是燕神医？你只是一个小小的商女，
会是些账本罢了。既然你们不相信我的医术，依兰，我们走。别走，袁岩，我向你道歉，之前的种种是我对不起你，我求求你救我一命好不好？我一定会对你好的，我发誓，我只爱你一个。把手给我放开！袁岩，你身为神医，为什么就不肯救我一命呢？况且，看在我们夫妻一场，你怎么就这么狠心啊？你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梅将军，我和前妻酗酒，请你不要插手。既然是前妻，那就该有自知之明，别再打扰他。梅将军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听不懂？行，那我把话说清楚。江元燕有我护着。你若不是梅陵然早逝，这一世我怎么会舍弃她，去嫁给宋慕怀？梅将军，你还在怨恨我悔婚，所以才针对慕怀哥哥，故意气我的，对吗？你是谁啊？你竟然从没把我放在眼里。你们俩不准出现在他面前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滚！走。今日多谢梅将军，我先告辞了。等一下，以后义诊的时候提前通知我，我若是有空就会陪你一起，若是没空我就派人保护你。多谢。小姐，我都看出来梅将军的意思了。梅将军战功赫赫，声名远扬，比宋慕怀强几万倍。哪个女子不希望梅将军对自己好？可你怎么老是把他往外推呀？依兰，是你。梅陵然他是名门望族，而我是商贾之女，还是和离之身。我们之间地位悬殊，以后莫要再让我听到这样的话。可是小姐，难道您对梅将军就一点感觉都没有吗？依兰，是小姐。走吧。哥哥，你在干什么？元燕，你回来了，正好。你看，这些公子哥可都是我花重金让媒婆给我推荐的。我盘点了一下，里面有几位男儿家世样貌都不错，勉强可以给我的好妹妹做赘婿。我还没有打算成亲呢。难不成你还打算独身一辈子？如果没有合适的儿郎，独身一辈子也不是不行。有劳哥的费心了，我先回去睡觉了。哎，我知道了，定是小妹没看中画像上的公子。看来我还得再努力物色。小妹的终身大事，就放在我这个当哥哥的身上了。梅将军，这是兵马司送来的文书。放这儿吧。这是啊，这是下官的备忘录。下官最近正在给小妹物色夫婿，人选太多，怕记不住，就准备了这个备忘录。你挺厉害啊，选了这么多人。多谢将军夸奖，小妹的婚事，当哥哥的不能不上心。江小姐，可有喜欢的人吗？喜欢的人，没听小妹提起过。那她对姻缘之事有何意见？小妹说还不愿嫁人，之前被宋慕怀伤了心，这事儿要怪就怪安定伯府。我这个当哥哥的，就想帮妹妹物色个好的，情真意切的。梅将军，您家世显赫，可有什么适婚的青年才俊？你想要本将军给你推荐人选啊？
下官唐突了，下官不敢。叨扰梅将军休息了，先行告退。等等，本将军确实有个人选，特别合适。当真？还请将军推荐。他就在这里。这就你我二人？就是我。梅将军，我没听错吧？没听错。不妥，梅将军，江家和梅家悬殊太大，万万不敢高攀啊！不，是我配不上她。若梅某能娶她为妻，那是上辈子烧了高香。江兄，梅某在此郑重拜托了。哎，将军，不敢。您有所不知，安定伯府仗势欺人，小妹怕是不敢再高价。当哥哥的也怕小妹再次受气，最近正在给小妹物色赘婿。入赘？容我考虑一下。是。怎么跟小妹提呢？哥哥，你还要在外面站多久？元燕，今日有一同僚想要求娶你，哥哥来看看你意见。哦，那人你也认识？是不是梅将军？一兰，正是啊。元燕，你对梅将军可有此意啊？我们俩身份悬殊太大了，帮我拒绝了吧。梅将军条件优越，又对你一片真心，不再想想，这么快就拒绝了？就是因为他条件太好，我才要拒绝他。我嫁给一个人，图的是平平安安，不是图他身份有多高贵。我知道了，小梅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哥哥都支持你。哦，对了，小梅，你还记得那宋慕怀之前让你当贵妾，便以为是抬举你，可梅将军他不仅要娶你为妻，甚至是入赘他也考虑。我话就说到这儿了。大师，找什么呢？梅将军，好久不见，别来无恙。哎，你平时都和温夫人一起来，今天怎么就光顾了一个呢？少装算了，你是不是给江元燕批过八字？啊，有什么不妥吗？你可知道，就因为你的一句话，她才嫁给宋慕怀冲喜的。什么？有什么疏漏吗？疏漏可大了！你这不是把他往火坑里推吗？我问你，你当年是不是收了好处，才会说出江元燕与宋慕怀有缘的？不，老衲真是算出来的。怎么算的？为什么会说江元燕和宋慕怀是命定的缘分？哎呀，该来的终逃不掉啊！说，梅将军，当年老衲不仅给江小姐看了八字，连宋小伯爷的八字也细细看了。看完之后，老衲大吃一惊啊！他们两个，通感大师，今日只有你我二人，大师尽管直言。梅将军，他们两个一个有地命，另一个有凤命，所以才认为他们是命定的姻缘。
没错，谁曾料想世事无常，上次祈福大会他们两个又来了，老衲又给他们重新算了一个，没成想他们的命格不知从何时起突然被改变了。老衲实在无颜面对江小姐，所以近期一直待在法华寺当中为她祈福。大师若想弥补错误，本将军倒有个办法，请您明示。把我补成一个。哎呀，老衲和尚一个，不做媒婆，你这……他没夫君，我没娘子，刚好可以凑成一对。你要是促成了，这何曾不是功德无量？好吧，那就别闲着了。大师，我们现在就下山去江家。梅将军慢点儿。大师，今日怎么突然造访？老衲昨日夜观天象，掐指一算，江小姐红星鸾动，命定的人已经出现了。又是命中注定。大师，1年前还说宋母怀是小姐的命中注定呢，行不行啊？要不是因为这个上书千金落水的变故，按上次老衲批的八字，江小姐应该与宋穆怀喜结连理，安稳一世。大师，你是否也算出冷双娥就是重生之人？命中的变数，老衲也无能为力呀。所以昨日老衲特意又算了一卦，江小姐，你的命定之人出身高贵，这个八字属于火木，今有庚申。多谢大师提点，圆圆知道了。母亲，我要休妻。你怎么会有这样的想法？您知道吗？袁燕就是燕神医。当真？我的怪病之所以能痊愈，并不是靠冲喜，而是袁燕救了我。只要我跟冷双娥分开，再娶袁燕过门，她必然会原谅我。只要我娶到了袁燕，我就一定能恢复到从前。可是穆怀，难道你忘记了太后下的懿旨，是你与双娥今生今世都会是夫妻？所以我既不能休了双娥，也不能和离。穆怀，你就别再想着江元燕了。当初啊，江元燕她想必早就算到这一点了，这都是她的报复，她的报复。可是我必须要把江元燕娶回来。太后的懿旨是我这一世都要跟冷双娥做夫妻，但并没有说我不能娶啊。对啊，如果我娶江元燕过门，让她做平妻。之前江元燕不愿意做贵妾时，便提过做平妻，她也是不同意。如今又怎么能说服她？那就把她的名声搞臭，让她不能再另嫁，这样她就只属于我一个人了。穆怀，我竟然今天才知道你有这等文韬武略，在府上养病啊，是把你埋没了。你应当属于朝堂之上。那是自然，我本就不凡。待我怪病痊愈之日，便是我搅动风云之时。小姐，这安定伯府贾氏送拜帖来了，他怎么还有脸找上门来？小姐，要不要把他轰出去？让他进来吧。圆圆，许久未见，什么时候到安定伯府上坐坐？夫人慎言，宋江两家好像没有什么可来往的吧？圆圆，我今天过来是为你道歉的。从前呀，确实是我这个婆母做的不到位，我
我对不起你。还有吗？啊？没有的话就请回吧。你的道歉我是不认可的。那我便直言了。穆怀想让你回去做平妻，你和离过，名声又不好听，恐怕也没有几个男人愿意娶你，不如就回伯府，仍然做伯府的主母。你不来招惹我也就罢了，如今却要来恶心我，那就休怪我不客气了。来人，把他给我请出去！哼，岂有此理！你好大的胆，怎可这般对我？我自己走。哼！依兰，把宋家要娶亲的事情透露给冷霜娥。安定伯府实在太烦了，我要让冷霜娥好好治治他。小姐，你这招妙啊！有道是恶人自有恶人磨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小姐，我在这伺候宋穆怀，他竟然想娶江元燕做平妻。好你个假释，我就不信没有法子治得了你。平梦，夫人最近可有出阁的行为？今日夫人房里的花匠一看到奴婢就跑，奴婢觉得奇怪，追上去细细盘问，发现了一件不得了的事情。快说。好，太好。既然他做初一，那就别怪我做15。哟，今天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婆母，之前双娥忙于照料穆怀哥哥，疏远了婆母，今天特意起了个大早，给婆母做了碗清汤面。这面倒是做的还行。婆母，那您吃啊？啊，我等会儿会吃的，你先出去吧。哦，那好吧。这面竟然没问题。穆怀哥哥，你已多日没有下床走动了，我扶着你到处走一走。双儿，多谢你了。这段时间是我脾气不太好，以后啊，我会多多爱你的。只要你能好起来，吃再多的苦我都没有关系的。骗鬼去吧！真要好好疼我，怎么会又向江元燕提起？哎，伯母的厢房到了。这大白天的，母亲关着房门做什么？那我们进去看看。奸夫淫妇！你怎么？为何你们两个长得有点像？母亲，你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穆怀，我是冤枉的。我在屋里睡觉，这个男人突然就跑进来了，是他算计我。他给我的那碗面不对劲。你自己偷人，就别怪到我身上。你要是觉得那面有问题，尽管派人来查便是。去请溥仪进来。少爷，这碗面没有问题。我就是吃了这碗面，全身燥热，一定有古怪。是筷子，查一下筷子有没有问题。
这么快就发现了，那双筷子用药水泡了一晚上。筷子也没有问题。幸好时间算得准，药已经失效了。母亲，现在捉奸在床，按照我朝律法，儿子得将你送去进猪笼了。还不行，木怀哥哥，难道你不想知道你为何和洪掌柜长得有点像吗？母亲，你告诉我，他是谁？木怀，他真的只是隔壁布庄的洪掌柜。我们今天是第一次，你要相信我。真的是第一次吗？我看洪掌柜摸进你房间的路轻车熟路的，不像是第一次。母亲，我问你，你跟这个奸夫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苟且的？木怀，我是被冷霜娥陷害的。我今天真的是第一次，你要相信我。既然你不愿意说，那我便问他。洪掌柜，我问你，你跟我母亲第一次是什么时候？约莫已经20年了。木怀哥哥，20年。木怀哥哥，你今年正好20岁，难道你的亲生父亲不是安定伯，而是洪掌柜？母亲，这是不是真的？你别听他胡说，你就是安定伯的儿子，你是堂堂正正安定伯伯父小伯爷。木怀哥哥，你和洪掌柜的玉佩一模一样啊！苍天，我到底哪里出了问题？宋木怀，他不是三皇子。木怀哥哥！伯爷，您醒了。双娥和母亲呢？昨日安定伯得知此事，连夜赶回来，把贾氏处死了。小姐今日已搬回尚书府去了。小姐留莹梦在这里通知伯爷您一声。你怎么回来了？爹爹，完蛋了！宋木怀他不是三皇子。怎么回事？不是你说的，他是走丢的三皇子，1年后登基，成为新帝登基的吗？女儿也不知道出了什么差错，可就今天安定伯府的事来看，宋木怀他不是流失在外的三皇子，这个也不是皇家的玉佩。你这个笨蛋！这么重要的信物你都搞不清楚，你再仔细想想，你是不是漏掉了什么重要的信息？否则好好的，宋木怀上辈子作为三皇子登基，而这辈子却如此下贱，非但不是三皇子，连个小伯爷的身份他都不是。莫非宋木怀上辈子能成为三皇子，是有别的原因？那我们不是白忙活了吗？不能白忙活，父亲，依我看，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谁是真正的三皇子已经不重要了，重要的是我要成为未来的皇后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假戏真做，让宋木怀成为真正的三皇子。双娥，木怀哥哥，
你都听到了？原来你执意要嫁给我，是因为你以为我是三皇子，你想要不费吹灰之力就当上皇后。原来你有预言能力，是因为你是重生之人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刚才的提议呀，很好。我们现在是一条船上的蚂蚱，你们冷家必须要用尽全力，让我变成真正的三皇子，否则我会拉你们一起下地狱。反正我已经一无所有了。知道。父亲，这是江家的酒楼，我们来这儿做什么？20年前，殿下最心爱的妃子戴妃诞下三皇子，可在三皇子满月时，原本好好的瞳孔里月圆之势竟变成金色，空中起了谣传，认为三皇子不吉。太后下旨，连宫中所有人不得在陛下面前提起三皇子与戴妃两人，这事变成了秘闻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为父终于打听到了月圆之事，瞳孔变金之人就在江家酒楼。真正的三皇子就在这儿。不错，距离月圆之时不过1炷香的时间，彼时一看便知谁才是真正的三皇子。他在这等谁啊？上一世他从未对我这样笑过。难得江小姐主动。梅将军，我开门见山了，八字属火木，金酉庚申，这八字你熟吗？这是我的八字，你终于发现了。我的八字和通感大师所算的命定之人的八字一样。不，我想说的不是这个，我想说的是，前几日冷双娥将宋慕怀的厢房翻箱倒柜，寻找一枚皇室信物。而今日江家探子收到消息，冷尚书在寻找20年前走失的三皇子的下落。你和宋慕怀八字相近，也是20岁左右。你的意思是，冷双娥之所以突然改嫁宋慕怀，是因为他认为宋慕怀是走失的三皇子？对，但我认为宋慕怀不是三皇子，梅将军才是。你给我的那枚玉牌，算命里一看便知不是寻常之物。梅将军，是否想过自己的身世？梅将军怎么也在这儿？仔细想想，梅将军今年也是20岁，他也有可能是三皇子啊。你说有没有可能梅陵然就是三皇子？不能，他不能是三皇子，是谁都不能是他。我枉费心机重活一世，难道上天要嘲笑我再次选错了人吗？月圆时分到了，三皇子的瞳孔马上就要变成金色了，你注意点。梅将军，你的眼睛……爹爹，你快看，梅林然的眼睛没有变色，他不是真正的三皇子。我没有选错人，这一路走来我没有走错。
只要梅陵然不是三皇子，一切都好办。只是为父刚刚扫视了所有人，都没看见有眼睛变色之人。哎呀，还是没有找到三皇子啊。哎，父亲，信物呢？三皇子的信物，你打探到了吗？确实有一个信物，当年三皇子走失的时候，他身上唯一带着的信物就是戴妃给他的一枚玉牌。父亲，玉牌就交给女儿了，女儿一定会找到。如果找不到，那女儿便造出一枚一模一样的。不错，只要玉牌在手，以后你想让谁是三皇子，谁就是三皇子。父亲，那玉牌的模样你记得多少？哎呀，时间太久了，为父记不清了。不过太后好像有一枚，据说太后那一枚与三皇子身上的是一对，是当年先皇请能工巧匠打造的。太后那道懿旨可把我害惨了。哎，好了好了，爹知道你受委屈了，只是你要给爹记着，吃得苦中苦，方为人上人。近来太后身体欠安，不如你趁此机会前往宫中探望，趁机将那枚玉牌拓印下来，到时候咱们再找能工巧匠打造一枚一模一样的。明白。太后娘娘，这安神香是臣女特意从西域寻来的，据说对头痛有奇效，娘娘可觉得有效啊？确实不错。太后娘娘，这安神香一次需要熏上1个时辰，娘娘不如趁机好好躺下小憩，这猫由臣女去遛。去吧。这李公公跟着我，找不到机会溜进太后寝宫找玉牌啊，必须得支走他。猫窜进去了。你怎么回事啊？这可是太后娘娘的寝宫，要是碰坏点什么东西，你我都是要挨板子的。公公莫惊慌，臣女这就进去把猫抓出来，你在这帮忙放风。赶紧！找到了。冷小姐，找到了吗？李公公，猫已经找到了，不必惊慌。母亲，孩儿有件事想问你。这块玉牌从我出生起，你便一直让我放好，不要随意拿出来，是不是担心玉牌会泄露什么东西？然儿，你是不是知道了什么？孩儿偶然得知，太后那儿有块玉牌，是死去的戴妃的，和孩儿的玉牌正好是一对。你是不是已经猜到了？孩儿不想猜，想听母亲亲口说说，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当年你爹在宫中当差，回来的途中遇到了一场刺杀，他建议宫女抱着一男婴逃命，由于追得紧，宫女无奈，只好将男婴藏了起来，而他却被杀害了。你父亲目睹了一切，于心不忍，便将男婴悄悄地抱了回来，而这玉牌便一直在男婴的身上。所以小时候父亲带我去边疆守边，
让我远离朝堂，是怕陛下认出我来。然而，隐瞒了你这么多年，母亲，对不起你。母亲，你二老把我养大成人，我感激还来不及呢，怎么会怪你们呢？你真声对不起，我更是受之有愧。傻孩子，快起来！如今你已经知道自己是三皇子，你打算何时与陛下相认？我并没有打算相认。为什么？我并没有想当什么三皇子，现在的生活就已足矣。然而，只要是你的选择，娘都支持你。母亲，你好好瞧瞧，是不是一模一样？这玉牌的工艺极其精致复杂，你若是做的有一丝不像，我便要了你的脑袋。放心吧，京城除了宫廷玉匠，手艺最好的便是我了。行，姑且相信你这一次。小姐，小伯爷求见。他来干什么？叫他进来吧。是。你的脸怎么好了？是真的好了。我们看了这么多神医，不是都说治不好了吗？双娥，我的怪病是彻底好了，所以你伪造的三皇子玉牌可以给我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跟踪我？我难道不能跟踪你吗？我们是一条船上的蚂蚱，我得确保你永远不会背叛我。玉牌可以给你，但是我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当了三皇子，登基当了亲帝，我必须是皇后。哎呀，你放心好了，太后娘娘的意志就是让我俩永远在一起。只要我成了新帝，你一定是皇后。哼，那好吧。好，对了，你告诉你父亲，明日上朝时要把我带进去，我要面见陛下，恢复三皇子身份。我翻遍医书，也只找到人皮面具这一种方法。只是这人皮面具毕竟是别人的脸，一张100两银子，顶多只能用3天，再久就会被别人看出来。我要在面具腐化之前，成为三皇子。你的伤真的都好了吗？若是在朝堂之上发作，那以后可就再也做不了三皇子了。放心吧，我自有分寸。这宋慕怀的脸怎么有些不自然，简直就不像活人啊！他怎么有一块跟我一样的玉牌？上朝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平身。谢万岁！陛下，臣有要事启奏。陛下，臣要举报刑部高大人玩忽职守，他于去年收受贿赂，
故意放走了一名重要的犯人。那名犯人在逃途中还杀死了2名无辜路人。如今那名犯人依旧在逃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安定伯府，宋穆怀。这宋穆怀好像很久没上场了，听说是病了，身怀着怪病。他那怪病不是说冲洗都冲好了吗？他和那冲洗器合离了，又取了丞相的千金，这不旧病又复发了。宋爱卿，刚才告发高大人可有证据？臣早就准备好了证据，还请陛下过目。如若这证据中有半点虚假，微臣愿赌上全家性命，来消除在朝贪腐人员。呈上来。高景，陛下，你自己好好看看吧。陛下，微臣一时糊涂啊！陛下，来人，把他拖出去，按律法处置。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，宋爱卿，你做得很好，可要什么赏赐？微臣什么赏赐都不要。朕倒是第一次看见有功不受赏的。朕向来赏罚分明，你说吧，要什么赏赐？朕一定满足你。微臣想请陛下赏赐一点白玉。这玉牌是微臣从小戴在身上，年份有些久远，有点磕破，想请陛下赏赐一些能够重新做玉牌的白玉。宋爱卿，把你的玉牌拿过来给朕看看。今日无事，退朝吧。退朝！臣告退。宋爱卿留下，朕有事交代。是。去把太后请过来。是。陛下何事？母后请看。这玉牌，哀家看着有些眼熟。皇上，哀家记得你从前是不是有一块与这相似的玉牌？皇上，哀家记得你从前是不是有一块与这相似的玉牌？哀家记得20年前，你曾经将这玉牌赠给了戴妃。宋穆怀，听说你从小将这玉牌带在身上。是，微臣的养父安定伯在捡到微臣的时候，此玉牌就在微臣的襁褓之中。你是安定伯捡来的孩子，怎么哀家从来没听说过？是，20年前，养父是在皇城的西门边脚跟处捡到的微臣。20年前，皇城西门发生过一场火灾，是戴妃的宫里走水了。戴妃生下的三皇子也在那一晚不见了。母后，这白玉代沟能对得上？当年三皇子丢失的时间和地点也能对得上。这宋穆怀会不会是朕当年丢失的三皇子啊？这玉牌是一对的，一只陛下给了三皇子，另一只还在哀家这儿。若想要知道宋穆怀是不是三皇子，验一验这玉牌便知。太后所言非虚，微臣定当全力配合。李公公，去把哀家的玉牌拿来。是。对不上，
这根本不是一对。什么？宋慕怀，你今天跟我好好说说，为什么会有一个与三皇子相似的玉牌？是不是你故意仿造？陛下，微臣没有啊。三皇子的玉牌是皇家单独设计，并找工匠定制而成，世间只有这一对。假如不是你仿造的，为何会有这么多的相似之处？陛下，微臣绝不可能仿造啊！陛下是知道的，这1年来，微臣一直在家中卧病不起，又如何在宫中走动？况且，微臣又是如何得知太后娘娘的寝宫中三皇子的玉牌长什么模样？更不可能伪造啊！他不是有帮凶？宋慕怀，你的妻子冷双娥倒是经常到宫中走动，怕不是她告诉你的？万万不可能的事啊！太后娘娘宫中戒备森严，双娥又怎可能单独在太后娘娘宫中走动？更不可能踏印，并且把她交给微臣啊！公公莫惊慌，臣女这就进去把猫抓出来，你在这帮忙放风。奴才想起来了，陛下，太后娘娘，这帮凶定是冷双娥。有何证据？回陛下，前几日冷双娥进入宫中探视太后娘娘，她帮太后娘娘遛猫的时候，以寻猫的机会，悄悄地偷进了太后娘娘的寝宫。岂有此理！冷双娥这个蠢货，办事这么不小心，怎能留下李公公这样的证人？宋慕怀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报应，都是报应啊！我当初要是不受到冷双娥那个蠢货的蛊惑，一直跟江媛媛在一起，这一世我一定还是新帝呀！宋慕怀，你伪造信物，冒充三皇子，欺君之罪，罪不容诛。来人，把他拖下去，发配边疆，贬为奴隶，做一辈子苦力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，陛下饶命啊！陛下，这宋慕怀外表丑恶，内心更是丑恶。小姐，现在京城都传遍了，说宋慕怀窃取三皇子的玉牌，企图盗取三皇子的身份，在陛下面前认亲，结果被陛下和太后当场戳穿，现在已经被发配去边疆了。他果然还是这么做了，真是不知死活。这下好了，宋慕怀这辈子怕是再也没有机会回京城了，这下再也没有机会骚扰小姐了，真是大快人心。姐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明日是灯笼节，母妃让我请姐姐到御花园一聚。好，我会过去的。姐姐，你今日真漂亮。方糖，你今日这身才是天真可爱。姐姐，我带你去凑热闹。母妃为了花灯节，花心思布置了很久呢。为何我重活一世，还是哪都慢他一步？要是没有他，这一世我已经当上皇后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能想出这个法子的人还真是厉害。其实这法子不光是母妃一个人想的。哦，还有谁啊？他就在你后面啊。梅将军，没想到梅将军不仅驰骋沙场，还能有如此小巧思。喜欢吗？喜欢。我说的不是花灯。我问的是人，你喜欢吗？你不用着急回答我，我可以等。梅将军，你给我哥哥的话，哥哥已经带给我了，是我现在没有办法回答你。那又怎样？我可以等。
1年不行就2年，2年不行就3年，3年不行就10年。我不相信你的心真的是铁石做的。凭什么？上一世从来没有正眼看过我的梅林然，现在把所有的温柔都给了江元燕。她一个和离过的女人，凭什么这么好命？我要毁了她！我上一世受过的所有的苦，她江元燕都要再受一遍。江小姐，我家姑娘请你去下棋，请。梅将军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方糖，你刚刚可曾见到过小姐？怎么了？我刚刚去花灯处那寻她，她和梅将军都不见了。小姐是绝对不会擅自离开的，肯定是出什么事儿了。你别急，我这就吩咐下去，让府上所有人都去找姐姐。你醒了？你想要干什么？你得罪了人，对方出了高价，让我帮你，顺便再给你喂了点药。对方出多少钱，我出双倍，只要你肯放了我。瞧不起我？我虽然爱财，却是取之有道。我既然收了对方的钱，便不会再做反水的事。况且，你已经中了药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你给我下了什么药？你猜？我出3倍，你把解药给我。你是不是听不懂人话？我说过，我不会做反水的事。你给我解药算不上反水，毕竟那个解药是你不小心掉在地上的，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你很聪明，这法子也不错。不过我这个人可是有素养的。哼，奇怪，怎么还没来？他娘的，这药我都下了，人还没到。该死，这药效过了，可就不好了。我知道他给我下的是什么药，1日1世上最烈的情药。我也知道，暂时的压抑毒性，撑不了几分钟了。你终于来了，人带来了吗？没有。这声音是有双龙吗？是你。凭什么你是贞洁恋人？中了1日欢，有你够受的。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倒霉，你也要跟我一起下地狱。我已经从京城中找了最核心的乞丐，等人家帮你解了1日欢，可别忘了好好谢谢人家。我把乞丐给你带来。太臭，我们得走了，不然临江王府的人会找过他。别过来！只要你不碰我，我就给你1万两白银。白银1万两？对，我给你1万两白银，只要你不碰我，到时候你就是最有钱的人，你就成了城中首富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千真万确，我是皇上江家人，我用江家先祖的名誉发誓。你真是江家的人？我是江州逃难来的灾民，上次若不是你们江家施粥，我早就饿死了。你放心，你们江家的恩情我是不会忘的。我不要你的钱，我也不会动你。多谢，
苏梦怀，你怎么回京城了？袁燕，方才是我救了你啊！要不是我，你就被那个乞丐给玷污了。你滚开！冷霜娥那个蠢货，终于做了一件好事啊！袁燕，我们本就是夫妻，早就该圆房了，你说对不对呀？这人呐，只有经历过了真正的好，才知道其他人都是将就。滚开！妍妍，我们可是夫妻呀！我情愿是刚才的乞丐，也不愿是你。你让我觉得恶心。你就这么厌恶我？我知道，你恨我之前气了你。不过袁燕，你放心好了，过了今晚，我们就是真正的夫妻了。我定不会再抛弃你。你跟我玩自尽这一招，你放开！你放开我！你越不让我过去，我偏要。你故意的，你设计引诱我过去，然后用金簪划破我的脸。如果我死，我也是清白之身，就不会被你玷污了。你竟那么厌恶我，宁愿死也不愿意。好啊，但我偏偏跟你相反啊！我要让你永远变成我的女人，谁都不能抢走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梅将军，别怕，有我在。我先去找大夫。不用，我就是大夫。这个情况，找大夫已经没用了。那我该怎么办？麻烦梅将军，先帮我点几个穴位。百会、潭中、三里，这样就可以了吗？毒素暂且被抑制住了，不过过一会儿就会卷土重来。先服我去药桶里泡着吧。来。梅将军，有百草香吗？嗯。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小梅，你醒了？你都睡了3天了。我没事，大哥。谢天谢地，祖宗保佑。小姐，梅将军来了。让他进来。
云烟，那天骗你过去的嬷嬷已经被我处死了，冷霜娥也被打入大牢，永世不得翻身。梅将军，多谢你。只是那天晚上有2个男人在我房间，不管有没有发生什么事，我的名声已经坏了，已经配不上梅将军。我以后……我不在乎这些，而且这本来就不是你的错，只要有你在我身边，就足以。云烟，我想守护你一生一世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不负我偏向苦海去，是唯独你。踏遍荆棘寻一个你，